东西啊？拆一碗不配，拆一碗不配。市议广播。什么叫中华民国？中华民国就是要唱国歌。这些三军将士可是白白牺牲的，三军将士是为国家、为保佑国家、保佑百姓的。身为国家的长官，你不唱国歌吗？就不要办了。你们什么？你们是怎么来台湾的？是怎么来的？蔡英文算什么东西啊？蔡英文不配，蔡英文不配。市议广播，所有以及官兵都就位，快点。都是先唱国歌嘛，那可是今年很奇怪啊，没有唱国歌，马上就进入所有的流程读祭文，一直到最后就散场了，大家都觉得很奇怪，为什么你今年没有唱国歌？那其实我们也在想说，是不是要提醒一下？结果没有，底下有一些那些长辈们烈士遗族，好觉得这样很气愤，就开始鼓噪。那我们也感谢这个那个中将指挥官啊，副中将，他马上要求流程重新跑一次。啊，就是这样。那我们只是觉得说，他们一开始他们说是对不起，是司仪的错误，跟谁会相信？你一个那么大的场合，你把步骤全部推到司仪上面，对吧？那还好，最后都圆满结束了。我自己觉得说，啊，反正这个历史的潮流，啊，台湾不管是要独立啊，或是中华民国要灭亡，历史是没有办法去阻挡的。但是你起码要照一个流程来嘛。中华民国还没有结束，你就唱完国歌，那台湾也还没有宣布独立，那你。这样在干嘛呢？不按流程走。那现场的那些那种长辈们，他们是很气愤的，因为他们的爷爷奶奶、爸爸妈妈，那甚至有的是在八二三里面都坐在死亡了，就在里面。你说他们能，他们心情怎么想？所以他们在底下很气愤，就鼓噪。那所以后来就整个流程再重新走一次。这些三军将士不是白白牺牲的，三军将士是为国家、为保佑国家、保佑百姓的。身为国家的长官，能不唱国歌吗？就不要办了。你们什么？你们是怎么来台湾的？是怎么来的？广播，请陪记者与记者请就位。请唱国歌。所有。